我大光人身后的话是小区自带的一个大型商业，它这个小区呢非常的大，学校也有，什么东西都有，连公交站都有，是吧？我们进里面逛一逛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商场里面，因为是中午，所以逛的人不多。商场这个东西呢，就像底库一样，你不必向别人展示，但是你一定得有，因为有的时候亲戚朋友来了，是吧？买东西或者怎么样，还是用得上的。不过我不太喜欢逛商场哈，主要是因为兜里太穷了，很多东西你想买，那又用不上，是吧？更多是一种消耗型的东西，可以感受一下，也是上下几层的，主要是服务于这周边的。你看小朋友玩的一个地方啊，衣服啊这些东西啊，吃喝的一些这些东西啊，是吧？该有的还是有。旁边这里，从这里出来了，就是我刚才说的一个公交站台。这里的话呢，有公交车直接通沙田站，对于小区业主来说还是非常大的福利，因为这里是终点站来的，也是启发站。我去深圳拍视频，就是回来的时候就是坐这辆车，可以看到那里，公交车在那里，是吧？现在看房子去吧。逛完了商场呢，就回到了家里，看一下最大的户型，独门独户的一个空间，109平米，南北通透的设计，鞋柜的位置，是不是？左手边它这里不是房间，而是一个公区洗手间，这一点我觉得挺好的。看一下它的通透哈，餐厅的一个位置啊，然后此处为飘窗，飘窗上面是送的一个面积，你看它非常巧妙的把酒藏在这里面，是不是？酒不需要太多，但是一定要有，它品味就上来了。而且你看咖啡机这些东西，厨房空间呢中规中矩的一个大小。然后我发现开发商特别喜欢放这种英文的一些水哈，还是什么东西看不懂，我看一下，差不多吧，是水，矿泉水。之前我看一个新闻说，一个明星他喝一瓶矿泉水，特定的1000多块钱，说明人与人之间的差距还是非常大的，是不是？客厅的一个开间，走出来阳台呢，就是视野非常的开阔。来，从这里给一下这边的一个，这个河呢就像一个驿带一样，从这里弯过来。下面可以手痒的时候可以下面钓鱼哈，但是下面的鱼不能吃，大部分都是以罗非为主，可以陶冶情操，入门级的一个选手，是吧？像我一样。然后这边是第一个房间，这个房间的景观也是非常的不错，看外面的一个景观，隔着非常的远。对面呢，这里的话是一个小朋友的房间，其实小朋友你会发现有一些男的他真的对这种鞋啊情有独钟，甚至小朋友哈，也不是小朋友，甚至他们不爱理人，爱球鞋，是吧？你看一下这些东西，来看一下上面的这些元素，对不对？足球、篮球这些东西，哇，我都从来没有这样的童年。我的童年有什么东西？有放牛，还有捉鱼，还有那种就是种一些瓜果蔬菜。那旁边是送了一半的一个面积，可以当做一个功能房。这种设计也挺好的，觉得挺神奇的，就是把一些常用的东西变成少看见的。还有这里放一些东西，这个打字机挺好的。有的时候放一些古董，并不是因为真的喜欢它们，而是看见那些老的东西、旧的东西，能想起我们年轻的时候，是不是？看一下这个主人房的洗手间啊，大小还可以，不过我喜欢那种长方形的，是不是？然后衣柜、长飘窗看出去的一个景观视野，这里还做了一个梳妆台，这个好多开发商的设计师都会把这种东西当做一个摆件，我觉得一般般啊。你看到主人房这里呢，还要搞一些酒，夫妻2个的
夜晚的诗化的一个情调。房子就看完了，昨夜从那么高的一个价格跌到那么低的一个价格，成交肯定还是有的，对不对？哪怕是这么冷淡的市场，今天不是放假的时候，我们在售楼部也是有陆陆续续三两两的客户来看房。当然了，以前买的业主，我对他的怨气比较深，恨不得。好，我当个人关注我，还能看免惠州，谁的房子？